恭喜啊，新加坡！2026年3月，我们樟宜机场又拿第一了。这是第14次 Skytrax 全球最佳机场的奖杯再次回到了新加坡。我知道很多本地朋友看到这条新闻的第一反应，大概率是哦，又拿了，意料之中。然后呢？是啊，然后呢？是不是机场税又要涨了？还是说星耀樟宜的汉堡又贵了5毛钱？甚至有人会说，这次拿第一是因为去年那个最强对手卡塔尔的多哈哈马德机场因为中东局势主动退赛不玩了，所以这个第一是不是有点捡漏的意思？如果你也是这么想的，那阿明今天要给你泼一盆冷水，因为你可能完全没看懂这个所谓的全球第一对我们这些生活在新加坡的普通人来说到底意味着什么。大家听好了，新加坡政府花几百亿去建机场，拼了命地要在全球榜单上刷存在感，绝对不是为了面子，更不是为了让游客有个打卡发小红书的地方，这是一个极其精密的关乎国运的阳谋。今天阿明就带大家拆解一下，为什么在这个全球动荡的2026年，新加坡宁愿在账面上赔钱，也一定要死守住这个冠军宝座。如果不保住这个第一，你手里的新币，你住的祖屋，甚至你明天能不能保住这份工，可能都会出大问题。这不是危言耸听，我们先从一笔大家都没算过的生存账开始说起。很多人问我，阿明，机场拿第一跟我一个月赚几千块的打工人有什么关系？关系大了去了。大家先看一组真实数据，根据刚公布的财报，2025财年，樟宜机场集团的净利润翻了1倍，达到了8.41亿新币。你可能会说，哇，赚这么多，但这8个亿真的只是靠卖机票收起降费赚来的吗？错，如果你仔细去翻财报，你会发现一个很神奇的现象，机场最赚钱的部门根本不是航空业务，而是所谓的非航空收入，也就是你在机场看到的那些爱马仕、LV， 还有你在星耀樟宜吃的那碗肉骨茶。这就是阿明要说的第一个真相，樟宜机场其实是新加坡政府架在全球航线上的一台巨型抽水机。你想想看，2025年樟宜机场的客流量达到了将近7000万人次，这7000万人里，绝大多数人其实根本不去市区，他们只是路过。如果是别的机场，路过就路过了，但新加坡不甘心啊！为什么要建全世界最大的室内瀑布？为什么要拿全球最佳餐饮体验？为了好玩吗？不是为了让你留下来。在商业逻辑里，这叫增加停留时间。只要能把这些转机的土豪、高管、游客多留在机场1小时，他们消费的概率就会增加20%。这些从全球游客兜里掏出来的钱，最后去了哪里？他们变成了樟宜机场集团给母公司，也就是淡马锡控股的股息，而淡马锡赚的钱，最终会通过 NIRC 机制拨给政府财政。明白了吗？你今年拿到的 CDC 消费券，你家楼下刚翻新的游乐场，还有政府给你的电费补贴，有一部分就是这些在全球机场买奢侈品的游客帮你出的。新加坡是在利用一个全球第一的磁场，在收全世界的税，来补贴我们本地人的生活。如果有一天樟宜机场不是第一了，如果游客觉得转机太无聊，直接飞去迪拜或者多哈了，那这台抽水机就停了。到时候这笔补贴的缺口，你猜政府会从谁的口袋里掏？说到这里，肯定有人会杠，阿明，既然机场这么赚钱，那为什么要花这么多钱建T5？2026年是新加坡建筑业极其疯狂的一年，政府预计要发出的建筑合同总额高达530亿新币，而这其中最重头的就是那个被很多人质疑为大而无当的 T5 航站楼。大家算过账没有？新加坡人口才500多万，但 T5 建成后，加上现有的航站楼，樟宜机场每年的容量将达到 1.4 亿人次。1.4亿啊，是新加坡人口的20多倍。很多人不理解，现在全球经济这么不稳定，为什么要在这个节骨眼上砸几百亿去扩建？这不是赔钱赚吆喝吗？这就是我们要拆解的第二个系统逻辑，过剩供应产生的绝对确定性。阿明在本地实踩过很多基建项目，新加坡的逻辑从来不是够用就好，而是必须多到让对手绝望。你看现在的亚洲，韩国仁川在扩建，日本羽田在升级，香港机场也在拼命追赶。新加坡的阳谋是，我要用 T5 直接拉开一个时代的差距。T5 不只是大，它背后是全自动化的行李系统，AI 驱动的航班调度，还有不用人力的安检流程。
为什么航空大公司愿意把亚太总部设在新加坡？是因为这里的写字楼漂亮吗？不是，因为当他们的飞机降落在樟宜时，他们知道这里的跑道永远不会拥堵，这里的行李永远不会丢，这里的地勤永远最快。对于跨国公司来说，这种不出错的确定性就是真金白银。所以 T5 这几百亿投下去，短期看是债，但长期看，它锁死的是新加坡未来30年的枢纽地位。只要樟宜机场依然是全球航空的呼吸机，新加坡的资产价值就不会崩。你住的祖屋为什么值钱？因为有人要来这里工作。为什么有人来工作？因为公司在这里。为什么公司在这里？因为机场在这里。这就叫牵一发而动全身。接下来，阿明想聊点猎奇的，也是很多本地人平时会吐槽的点。你们有没有发现，新加坡这个 Fine City 在机场体现的淋漓尽致？前段时间有新闻说，160多个人因为在地铁巴士违规被罚了5000块。很多人觉得，哎呀，新加坡太严了。但在机场，这种严其实是你身为新加坡人的一种特权。Skytrax 这次给了樟宜机场一个很关键的奖项——全球最佳出入境服务。这意味着什么？阿明以前去过一些大国的机场，落地后排队入关要2个小时，行李出来要1个小时。等你想出机场的时候，天都黑了。但在樟宜，我们可以做到落地15分钟拿行李走人。为什么能做到？因为这里有一套极其严苛，甚至有点不近人情的执行力。行李迟到了，系统直接报警；安检速度慢了，主管马上要写报告。这种极致的效率，本质上是靠制度的压榨换来的。你可能觉得被管得很烦，但你换个角度想，如果你是一个身家过亿的 CEO， 你落地新加坡，15分钟就能坐在来佛士坊的办公室里开会，而你落地别的国家，要在闷热的航站楼里排队2小时，你会选哪？这就是新加坡的逻辑。我们用这种外人看来死板严苛的系统，给全球精英提供了一种稀缺资源——时间。新加坡没有石油，没有土地，我们卖的就是效率。而这种效率反过来保护了每一个新加坡人的饭碗，因为只要新加坡还是这个世界上效率最高的节点，那些最高端的产业、最贵的资金就没法离开这里。这里我要提一个很冷门的知识点，这次颁奖，位于 T3 的皇冠假日酒店居然连续第11年拿到了全球最佳机场酒店。很多人不理解，一个机场酒店至于拿11年冠军吗？它到底有什么魔力？阿明特意去研究了一下，这家酒店的成功其实是新加坡系统级设计的一个缩影。在很多国家，机场酒店就是一个睡觉的地方，但在新加坡，这个酒店是全球商务精英的临时指挥部。很多大老板飞过来，根本不需要进入新加坡的海关，他们就在机场酒店里见人、签合同、开董事会，然后直接飞走。这种不入关也能办大事的便捷性，就是新加坡在2026年全球供应链不稳定的环境下留给世界的一个后门。这再次证明了新加坡强不是强在某一个景点，而是强在这一整套闭环的系统。从机场跑道到全自动通关，到5星级酒店，再到星耀樟宜的绿化，它们不是散乱的零件，而是一台精密运转的机器。这台机器只有一个目的，让全世界的人觉得，哪怕新加坡再贵，我也必须得来。好了，说了这么多，最后阿明想跟各位老乡说句心里话，我们天天住在新加坡，可能对这些世界第一已经听得耳朵起茧了。但请记住，在这个2026年充满变数的时代，这个第14次第一，其实是政府在给我们所有人递的一颗定心丸。大家看现在的全球形势，通货膨胀、地缘冲突、供应链断裂，在这样一个乱世里，什么最值钱？不是金子，是确定性。樟宜机场拿第一，就是在告诉全世界的投资者，不管外面怎么乱，新加坡的系统依然能维持最高水准的运转。这里的机场依然不堵，这里的法律依然有效，这里的效率依然是世界巅峰。只要这个共识还在，新加坡的新币就依然是硬通货，你脚下的土地就依然是避风港。所以，下次你带孩子去星耀樟宜看瀑布的时候，别光顾着拍照，你可以指着那个瀑布告诉孩子，宝贝，这个瀑布背后是几十万人的生计，是这个国家在没有退路的情况下拼命抢回来的生存空间。这个瀑布其实是新加坡人的护城河，它是为了让你们这一代，哪怕在这么小的岛上，也能拥有全世界最广阔的连接。好了，这就是今天阿明想跟大家分享的观点。
关于樟宜机场又拿第一，你是觉得实至名归，还是觉得这只是个烧钱的面子工程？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我们一起讨论。我是阿明，带你看透事成背后的逻辑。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享对你有启发，记得点赞关注。我们下期再见。